二婚女人对女人的十一句忠告。俗话说，婚姻是人生的大事，作为女人更是如此，因为婚姻关系到一生的幸福指数，如果嫁错人，那将是一辈子的灾难。尤其是二婚的女人，她们有过一次失败的婚姻，在这其中，她们通过自己的亲身经历，对婚姻、对男人有很多自己的感悟，也看透了不少事情。对没有婚姻经验的女人来说，可能是警告，你不妨仔细看看，也算是对自己未来生活负责。第一，要找爱自己多于自己爱他的男人。对于女人来说，哪怕男人穷点也没关系，找个爱自己多点的，而不是自己爱别人多点的，否则再有钱也不能嫁，要不然婚后受罪的是自己。第二，不要吝啬恋爱的时间，要用时间证明，看透男人再结婚。尤其是年轻人，恋爱没几天，只看到对方的优点，而且爱得死去活来，这样没有感情基础的婚姻经不起考验，多在后期会出现问题。第三，有人说婆婆和老公一样重要，没错，找一个通情达理的婆婆是女人下半辈子幸福的基础。结婚后有了家庭，尤其是有了孩子，与婆婆之间的交集就会变多，有代沟，甚至生儿育女观念不同，难免会产生摩擦，通情达理的婆婆会相对容易沟通，从而化解矛盾。第四，一些喜欢打架容易动手的男人你要警惕了，远离最好。人说江山难改，本性难移，爱动手打架的男人骨子里就爱动手，现在可能是经常和别人打架，但结婚后吵了架很可能会打在你的身上，家暴最让人无法忍受。第四，要学会爱惜自己，打扮自己，不论什么时候都要让自己美美的，因为外面花花世界诱惑太大，你如果不能牢牢地拴住他，那么他就有可能被别的女人诱惑走。第六，不要把男人当作你的全部，要适当看清他，女人一定要活出自我，要有自己的生活，要不男人一旦抛弃你，你就觉得天都塌下来了。第七，做个勤劳的女人，用心操持家务，把家里里外外打理好。作为妻子，作为母亲，不能懒惰，要把家里收拾得干干净净，让家里有温暖。第八，女人要有自己的生活，要有赚钱的能力和自己的圈子。如果你天天管男人要钱，不仅男人容易嫌弃你，你自己都会很不好意思，更别说你还有想法补贴娘家的念头了，还是自己有钱花的自由方便。第九，如果婚后发现男人有婚外情，那么绝不原谅。男人有过第一次，就会有第二次，对这种事千万不能心软，不能给他机会。第十，即使离了婚，再找男人的时候，也绝不能将就。其实，在人生字典里，就怕的是将就二字，不管是工作还是生活，都不能将就，更别说婚姻了。将就只会让你觉得没有自我，没有价值。最后，如果觉得婚姻不幸福，该离婚就离婚，要果断，不要整天抱怨生活，痛苦不堪。因为就算你再痛苦，也解决不了问题，不如趁早走出去，重新寻找那一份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婚姻重要的是选择，你面对很多男人，选择一个男人肯定是有得有失，选择前认真想，选择后不要后悔，应该明白自己是怎样的人，要么将浪漫进行到底，要么将现实进行到底。不要浪漫了还想现实，现实着还想浪漫，鱼与熊掌很难兼得，二婚女人更应该谨记这些，不要让自己的婚姻失败再失败。二婚并不可怕，有时候宁可二婚也不要选择再婚，只要你们彼此适合，比什么都重要。